我先走了啊，这段时间可能就要麻烦你们了。你要再遇到这些解决不了的、没见过的 bug， 你找张森一起帮你啊。啊，行。小白，这段时间就得辛苦你一下，你把大家每天的工作内容还有遇到的问题发到我邮箱，然后有什么解决不了的事儿，你随时联系我就行了。保证完成任务。辛苦你们了。放心吧，段哥。这几天你就专心陪你的女朋友，我们保证不会联系你，是吧？对，是的。最好是啊。走了，拜拜。哎，段哥，又报警了。进。哥哥。干嘛？在打游戏啊？对啊，要输了。你这么聪明，不可能会输的。说。好累吧？打游戏就是这样的，很辛苦的，尖酸吧，手也很酸啊。你要干嘛？我看你都收拾好了，是要出门吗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去吃晚餐啊。吃什么呀？好不好吃啊？跟谁去啊？端安许要去啊，端安许要去，所以是不是因为端安许要去，所以你想跟着一块儿啊？还是我比较善解人意，对不对？妈！哎，你干嘛呀？我叫妈不要做你那份啊。那我就去收拾一下。行，2分钟，3分钟，最多3分钟啊！你那么磨叽，哎，5分钟。我在楼下等你。阳光彩虹小白马。滴答滴滴答。能不能收敛一点？笑得跟个傻子一样。哥哥，你好好开车吧，不要管我好吗？哎，也想不明白段嘉许脑子里在想些什么东西，跟几个大老爷们吃饭，非要带上你。你也不带我去吃饭，他也不带我去吃饭，我就吃个饭怎么了？不是啊，跟你一帮不熟的人吃，你不尴尬吗？不尴尬啊，人家不都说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吗？对，尴尬的是我。那就好。大4那年，我记得假惺惺的在那里讲说我要帮你搬宿舍，不搬我会很难受的啊，非要去。现在我是看明白了。啊？那你在装？不记得了。还有原来有一次妈妈不在家，你非要跟我们来吃火锅。那次段嘉许和我还帮你去买卫生巾啊。那一次不是我非要去的，那一次就是你要去的。不是，是你非要带我去吃火锅。没有，那次就是你要去的。不是我要去的。就是你要去的。你跟我在这儿聊，合适吗？你好好开车，别说话好不好？哎呦，小的时候喊段嘉许哥哥，真的是比我还亲，就是不爱我。我那是礼貌，我那个是尊称，明白吗？那我的礼貌，我的尊称呢？爱你。
你要看看吗？这边有个口，我已经弄好了，这个口。干嘛？你看我靠！而且太像镜头偷偷。房子是。我们要亲了。有2种，一种是要亲了，然后这样打破，要亲了。还有一种是亲完之后再打破，哎，遮住，也，好吧，先来个正经的吧。好 ，Action。想看看里面写的是什么吗？不用看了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李勇，和大学2，绑太紧了。锁死了。Action。OK， 说了。谈恋爱要这么拥挤吗？我教你玩，应该是你跟我教我，还嫌我挡了。要不自己玩吧，要不然。还让我别说话。啊，好好玩啊！就让闹起来撞到，哇，好好玩啊！你睡觉去吧，我自己玩会儿。不打扰我。我玩这一盘要陪你啊。我头发太长了，我们的距离会拉得很开。看你的那个优秀的锁骨，哪里？优秀的锁骨，它里面还穿了一件衬衫。对呀，不是 T 恤。我是个有难得的。穿的那种老汉背心。这样就够了。完全不会，就是这么的顺滑。只要经理们就会穿卫衣吗？一点福利都不给。主要不是福利，是福利就给了。让我们感受一下是不是福利。我们大家，哎，大家，你看这一句，这个叫我们。我们有买票哦，买票进场的。